杭州的沈先生给我们打来电话，说自己家中的空调1周前开始不能运转，他多次致电厂家售后服务电话，却一直没有人上门维修，孩子们也被冻感冒了，沈先生十分着急。沈先生家住杭州乔司东冠逸景小区，因为信任国产大品牌，新房装修时他选择了格力中央空调。但是2月7日，沈先生家的空调突然失灵了，这让他十分困扰。据了解，沈先生家中有2个5、6岁的孩子，冬天怕孩子冻着，所以这段时间家里每天都会开空调，孩子们也习惯了一进门就脱外套。现在空调坏了，孩子们在家不肯穿外套，不知不觉就冻感冒了，这让他十分心疼。沈先生表示，空调坏了以后，他曾多次拨打格力售后服务电话，但1个星期过去了，依旧没有人上门维修。为此，记者拨通了格力空调客服热线，工作人员表示，沈先生的情况他们已经登记在案，而系统显示网点已经受理派工。但沈先生说，他连售后网点的电话也没有接到过，更不要说有人上门维修了。记者随后要求客服提供沈先生所在区域的网点电话，但工作人员表示，他们是全国售后热线，客户报修后是由系统自动派单，他们无法查询网点联系方式。不过，这位客服帮助我们将电话转到了值班组长处。经过妥协，沈先生表示愿意再等等，但希望厂家方面能够尽快帮他解决问题。特别声明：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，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。如有关于作品内容、版权或其他问题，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。6括号点